三 ，OK， 没有难度 ，OK， 漂亮。哎，怎么没枪支了？你，好好，没关系，秀。你怎么在这里？哦，这应该是单人，对不对？通关率零，通关率零呢、欸？这标题好笑哦。如果通关了，这标题好笑哦。哎，你把我抢走了。哎，怎么拿不到？不管，我就不复位，我就要跑回去拿。有，不是我在干嘛？我拿了鞋子，然后不用。哎，那我后面用什么？等一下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后面用什么？我们滚动跳扑有没有机会？好，没有机会，一定要有箱子嘛，一定要留箱子过去。OK， 留了一个，哎，我们等滚动，等滚动。OK， 然后这边应该是反向的，我就知道，所以是跳起来勾一个，然后再跳个几下。哎，你怎么自己放开了啦？吼，没有存档哦。然后这边我不想再回去了，我们一次过好不好？好啊，没问题啊。这个要早点铺，免得铺的时候僵直。你滚动开一下，不对，滚动不该开的，感觉这个箱子需要滚动才过去。我们等个滚动 ，OK。OK， 果然是需要滚动的。应该一个就可以了 ，OK。变一个，接扑，这边滚动，接垫一个，这边感觉需要滚动哎、欸，等等滚动。可是三连垫他有给我箱子，应该可以，应该可以，应该不用滚动。OK， 好像快结束了哦。完了，不是我接个滚动啊，我在干嘛啦？勾一下他，嘿嘿嘿，哎啊，拿不到了！什么害人之心不可有？没事没事，不是啊，我就刚好那個，不是啊，我就刚好那個，这是报应吗 ？Bingo， 主要是无存档啊，你们最近好爱盖无存档哦。OK， 又回来啦！等滚动好了，等滚动，这个好像是需要的。嗯，怎么会这样？钩爪丸是不是不能接滚动啊？它会变得很重，然后飞不远。慢一点再开滚动，所以我先飞几段嘛，然后等到我就要快没力了，我再开滚动。我刚刚也是打算第二次要这样试啊，但是前提是我要先到那边。OK， 又回来了。等一下，我想一下哦，这边到底要怎么做比较好啊？会飞比较远。嗯，好，我想好了，我们不要动，不要动会比往后拉还要更远一点。不是，现在不是，你不是啦，干嘛呀？滑鼠自己放开了啦，吼！我就知道我今天就会被滑鼠搞到一次，我等下甩钩，我要按大力一点，免得它自己又飞出去了。淘宝啊，没有啦，这滑鼠用一年了啦，什么淘宝滑鼠？正常啊，寿命到了就是这样啊。他又没过耶，好烦哦！不是啦，为什么到不了啊？什么意思啊？站在钩子那条线钩？哦，我知道为什么了，因为我刚刚站这边钩，钩子也是甩到这个范围内，那我就是甩极限一点，极限一点就是站在这条线钩。嗯，好像是要这样子，没错。那这样就应该就到不了，因为我刚刚的确是差这样子的距离。那过啦，接着滚，拿到箱子再滚，好，看我表演。
一、二、三，谢谢各位。但是这边是什么东西？我好像过不去，我不该回头的。没关系，我们等下一个滚动。这看起来就是要滚动才过去，滚动还不知道够不够哎，是在滚动铺啊。哎，你别，所以真的要滚动铺对不对？我觉得我没有，我少那个铺就过不去啦。我不知道啦。上面是个箱子加钩爪。我在干嘛啦？我怎么会没按跳啊？甚至连钩爪都没摸到哎、欸，所以等下钩爪钩出去会长怎么样？我不知道，我估计还要再死个一两次，再从平台到那面墙。哎、欸，我还没准备好啦？哦，随便啦，硬着头皮上了。喜欢玩特种蛋的人应该会蛮喜欢玩的。好，有了。接个滚，谢谢。这边是躲销毁嘛？躲销毁过去之后，好像是个垫脚石，然后要垫到那个弹簧上，然后拿钩子再勾一次墙壁。OK， 观察一下这个销毁，它会卡一下，然后再过去。我们直接滚动，快速过这一关，能不待久就不待久。这个要提早跳，因为它动画会延迟。OK。这边可以休息一下，哎，这边再慢慢看。垫脚石过去，弹起来之后，它跟钩子有一段距离，所以是往前弹三连垫，捡钩子钩，没有难度。一、二、三，弹出去，一、二、三，马上抛钩 ，nice。然后这边是个传送球，传送球应该是可以死回去，没有关系，只要我有把传送球扔出去就好。所以我们就是直接滚动，喂，护卫 ，OK， 哎、欸，修官怎么可以这样？哎、欸，还是修官你待在这里啊，我等一下失误了，你就当我的存档点，你就帮我扔个传送球让我回去，怎么样？哎、欸， no. 修官怎么可以这样？哎、欸，还是修官你待在这里啊。然后这边是。一个风圈接箱子而已，那应该没什么问题。这风圈要跳吗？应该不用吧。2、3 ，OK， 没有难度。OK， 漂亮。哎，怎么没箱子了？你，好，没关系，秀。你怎么在这里？哦。我，他应该要。你，我居然我。我直接到底，那是 1、2、3，马上，有了，我直，哎，你给我。甩钩！哎、欸，来，我到这里啦！你们为什么要偷鸡的、啊？回起点，都回去了吧！我要回去了哦。嘿嘿嘿，带了一堆人来啊！不是啊，你们怎么各跑各的、啊？你没有存档点、啊，我存档点呢，一个不剩。大鸟求救，这里怎么过？到底是用一个箱子还是两个啊？它有两个这种风圈机关要过哎、欸，还是三个？两个的样子。那我知道了，不行欸，怎么会剩一个箱子啊？下一个怎么过？太难欸，我以为滚动就会只需要耗一个箱子，跑出去垫下接滚吗？还是滚动的状态过去，然后再接箱子垫下？我们要读哪一个？我选滚动过去接箱子好了。哇，今天到底要开到几点啦、啊？这阵怎么那么难呢、啊？没有难度。第二个风圈碰到风圈后跳，哎，所以还要滚动吗？刚刚过去了、欸。哦，之后有三个销毁，所以要箱子那个嘛，要滚动吧？这个距离。哎，滚动会太多哎、欸，回拉一下。哦，就过了 ，nice， 这里应该简单了吧？这个没有杀伤力啊，这个东西，没有，这里滚动跳步可以吧？可以吧？加速带可以滚动跳步啊，就这样啊。呜、哦，个屁啦，差一点点距离呀、啊，这
真的要留一个箱子，你为什么不早说？早说为什么不早说？先拿鞋子极限空气跳扑到箱子的地方。简单了，简单了，哦，不会开到十二点的那一次。哦，我回来了。殿下，殿下，呼，留一个箱子，这边左扭右扭，滚动开启，跳过去。这边呢？拿个鞋子，然后跳过去之后，这边鞋子就过去啦。为什么要给箱子？好，不管。总之这边是缩小，滚。然后这是怎样？这个简单的，那么走左边就没事啦，吗 ？OK OK， 然后这边哦，呼呼，嗯，这个简单的，走直线我的强项哎，开玩笑。这边什么？哇，好像不用开箱子的样子。不过两个箱子就够，好险，好险，好险！这边飞出去，滚动接三连电，对不对 ？Nice, nice, nice！ 箱子之后，他说后面就简单了嘛，走。然后嘞，怎么是往下的？这他妈怎么是往下的？啊！我后面还这么难哦！我如果没发现这偷鸡方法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真的会玩到十二点。等一下，这里观察一下哦。那边好像垫两个哎，然后那边要滚动垫一个，所以前两个不能垫，前两个要极限跳。快过了啦，快过了啦！十一点半前应该是绰绰有余啦。我已经知道刚才那个地方要怎么过。哦，有有有有了有，我有对策了。怎么就可以一个箱子就过了？好，不管。哦，有了有了，那这边呢？又是钩子而已 ，nice， 没什么难度的这个。为什么会死掉？白色销毁，真的假的？哪里有他奶奶的白色销毁在哪里啊？哪里有销毁？哪里啦？哦，屁啦，那是隐形的好不好？什么白色？太搞人心态了吧！搞个隐形销毁是怎样啊？战鸟说逃开显示，你有显示销毁，所以它是 bug 是不是？哎，战鸟，你可不可以拍你的销毁到 DC 给我看？我想看那个销毁到底多大一块，然后到底长怎样？它的销毁长这样子呢？一条、两条、三条、四条，就是这条命，这只羊。非常的不一般，在我眼里那个销毁已经显现出来了，虽然你们看不到，我知道，但是我已经看到了。来吧，看我鬼之闪躲。哦，为什么那么近啊？哦，跨年咯，耶，好开心哦，跨年咯。什么有空气抢了？真的假的啦？哎，怎么还是爆屁呢？什么意思啦？哎，真的有空气墙哎，为什么？所以一直都有空气墙是不是啊？还是战鸟重发啦 ？The next day。弹板我熟的，熟的。啊！我好臭！我是真没想到他会这样哎，因为我很快就按了，我没有自控一下才按。没事没事没事。你要修二连二段跳。我有反应过来，我有反应过来。打羊过了。哦，要过了。有。哎，怎么站那么远呢？我操，有点可怕。我垫箱子就最怕遇到这样。一路轻
哇、哦，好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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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哈哈，你说扑一下就上去了哈、哦？怎么扑？这样扑哦？你要先跳上去，跳上去，然后扑。啊啊！为什么你扑不上去啊？有了有了！对对对对对对对，这样子。进去上面就是作者啊，不要搞作者就好。哦哦哦哦哦！对对对，这个不要搞他，不要把他抓下去，对，你就不要碰他。开玩笑，我超勇的好不好？完全是不懂啊！好，不用啦，我不跟他讲话。对，不要开，不要理他。有了，过了，恭喜，终于啊，你可以那个了。比起我昨天玩的那个，这张真的算很简单，没有难度。